大家好，我是王群光医师。今天我在这里要跟大家报告一下异位性皮肤炎的自然疗法，就是不用药物怎么样来治疗异位性皮肤炎呢？我本身是西医师，不过我做自然医学已经十年了。我以前在加护病房外科、麻醉科、急诊科服务过，大概经历过30年的临床西医师。可是大家一定觉得很好奇，我一个西医师怎么可能会去相信自然医学呢？这个当然有一些这个因缘哈，就是说当我在十几年前，我曾经因为那个时候是急诊医师嘛，值班太忙都没有睡觉，有一天发现自己的血糖高到1000多，算是糖尿病昏迷的一个前兆哈。那后来经过西药的治疗，吃降血糖啊、打胰岛素啊，什么都没有效，我好多年血糖一直维持在400-500之间啊，这个很恐怖。因为我自己是西医师，我知道如果血糖一直这么高下去哈，大概就逃不过洗肾啊，还有就是眼睛看不到啦，好，等等这个截肢的副作用。所以后来既然西医药对我帮不上忙，我就找一些自然疗法，就是做断糖生酮饮食，现在已经完全恢复正常。糖尿病虽然没有好，可是呢我的血糖啊各方面可以维持正常。那对于过敏方面，我大概在15年前，我也是曾经有这个异位性皮肤炎，很多很多年啊，十几年的异位性皮肤炎都不会好，后来也是用我下面要介绍的自然疗法就好起来了。哦，这个是我的脚。在这个十多年我做自然医学里面呢，治疗过异位性皮肤炎不要用药来治疗，可能有超过好几千人啊，总共大概有2-3万人嘛。异位性皮肤炎严重的大概好几千人。下面是我一些治疗的成果来给大家看一下啊。像这个小朋友，你看这么严重，好，过5个月就好起来了。这个很多人都以为不可能好了，像这个也是一样，类固醇怎么吃就是不会好，用我们的方法就好起来了。好，这个也是，好，这个也是异位性皮肤炎，好，过敏，好，这个也是异位性皮肤炎就好起来。这个也是看了很多很多医生，怎么样都不好，擦类固醇啊，吃药都不会好，用我们的疗法就好起来了。好，这个也是一个异位性皮肤炎，这些都是好。像这个小朋友也是。西药吃不好，中药也吃不好，用我们的疗法就好起来了。后面会来介绍我们怎么治疗。像这个是汗疱疹，差不多经过半年多也是完全痊愈，本来一直痒一直出血的。那我们来介绍一下免疫系统，过敏一定跟免疫系统有关嘛。我们身体有一个保卫我们身体的系统，就是免疫系统。那免疫系统呢，它会对抗外面的病毒啊、细菌啊、真菌啊、毒素啊、蛋白质啊、这个污染物啊、寄生虫啊等等啊。所以我们要来介绍一下肠漏症、肺漏症啊。肠漏、肺漏就是我们身体啊是被保护得很严密的系统嘛。不过我们有两个罩门啊，有两个这个弱点，一个是肠，一个是肺。过敏炎可能会由这边跑过来。那所谓肠漏症呢，就是说我们吃东西的时候，这个肠胃道里面的这个蛋白质不可以跑到我们身体里面去，一定要蛋白质要变成小的氨基酸才能够进来，进到身体里面。这个就是蛋白质大的，它要变成这个氨基酸才能够进到身体里面。如果蛋白质跑进来呢，就麻烦了。这个是正常的情况，蛋白质不会跑到身体里面去，我们这个肠黏膜、肺黏膜是好的。
那因为肠肺黏膜它这个细胞膜是两层油脂做的，所以我们如果油脂吃的不够呢，或者是有吃太多类固醇啊，吃太多抗生素啊，把这个肺黏膜肠黏膜破坏掉了以后呢，我们就很容易过敏，像这样过敏源就跑过来了。那肺漏症的话，大家来看看什么叫做肺漏症。肺漏症就是我们空气里面的这个过敏源会跑到身体里面。一个人躺在加拿大的双人床上，怎么躺都宽敞舒适。不过事实上你并不孤单，因为你的床上少说有20万只八只脚的超小节肢动物跟你同床共枕。它是尘螨，和一根头发的粗细差不多大小，在生物学上属中型纲尘螨科。它可以在10周内繁殖17倍以上，并在它3个多月的寿命里排出比自己重上200倍的粪便。这些数不清的排泄物可以轻易地进入人体呼吸道，引发过敏性疾病。由肺脏进入我们身体的过敏源除了螨以外还有猫毛、狗毛、花粉等等都主要会引起 IgE 急性的这个过敏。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过敏源怎么样进入我们身体。这个就是 pathogen， 我们叫致病源进到身体里面。我们身体就开始来对抗它了，出动叫树状细胞。树状细胞它有一个叫 TLR 系统，就是先天跟后天免疫之间的一个桥梁。它在外面看保卫我们的身体，它看到这个坏人过敏源跑进来了，致病源，它就会把它抓住。抓住以后呢，它就把它的这个讯号传送到我们这个细胞核里面，传送到细胞核里面呢，就派一个使者来把这个 NFKB 给它放出来，放出来以后，它就跑到这个细胞核里面，跑到细胞核里面呢，它就会放出一个这个通讯的使者卫兵吧，跑到这个细胞外面。跑到这个细胞外面呢，就守在细胞膜外面，然后再等坏人进来。这个他已经认识的这个入侵者，他已经知道是抗体来对抗他了，一进来就被这个天罗地网抓起来，然后呢把他的抗炎就是他的头抗炎把他送到细胞外面送到细胞外面，在这边等等谁来呢？等 T 细胞来，来自这个 T 细胞，来，然后我们这个 TLR system， 它把这个讯号，坏人长得怎么样的讯号传送给他，那么传送给他以后 ，T 细胞就开始去准备，制造武器啦，要来对抗我们这个入侵者了，身体的入侵者，就是变成这样的一个系统，那么这边是。B 细胞会制造过敏源，这个是肥大细胞，那么这边是一些巨噬细胞，这个是癌症杀手细胞等等，这个就是构成了我们身体的免疫系统，也就是相当于我们这个国家的军队。那我们人体对抗这个过敏源会制造出 GAMED 5种抗体，那么这5种抗体呢G 占最多，大概占将近 80%，一占将近20%，这些过敏这个抗体就佩戴在这个白血球啊、肥大细胞啊、这个巨噬细胞身上，当过敏源进到身体的时候，我们身体的这些叫做武器，这个东西叫武器，这个叫过敏源，进来我们身体就会释放出组织胺，来对抗它。所以医生要开抗组织胺给你嘛，那么另外有一些
细胞免疫细胞是 跟第三型免疫系统有关的，叫做巨噬细胞。哦，他看到这个绿色的这个过敏原把它吃进来，然后慢慢折磨它，大概经过十几个小时或者一两天才放出 cytokine 来把它处理掉，所以我们叫做慢性过敏。那么这个是血管，血管里面有红血球，也有过敏原，也有白血球。过敏原跑到细胞外面呢，白血球就追过来了，就好像你家来的坏人，你跟他打起来，好像强盗跟警察枪战打起来一样，打起来一样。这个战场如果在皮肤，就会是引起皮肤的过敏发炎湿疹啊，异位性皮肤炎都是这样来的。像这个人他皮肤他被诊断成肝癣，其实他不是肝癣，他只是过敏，他被这个使用了这个大量的类固醇造成月亮脸，可是并没有好，用吃了三年的类固醇。在我们这里呢，我们发现他对这个很多食物有过敏，牛奶蛋小麦黄豆花生是过敏的前五名嘛。那么这个小朋友呢，他才九岁，可是你看他对牛奶蛋小麦黄豆都过敏这个重度中度轻度抗体。那么他对这个肉啊还有一些燕麦啊玉米啊这些东西是没有过敏的所以我们就请他不先暂时不要吃这些过敏原他经过35天就好起来了大家看，只要避开那些过敏原，把这些类固醇啊停掉免疫制剂 MTS quinine 停掉，他的过敏就好起来了。这个是另外一个脸部的过敏，过敏了将近十年他是牛奶蛋过敏，验血验出来其他都还好，还有凤梨一点点过敏，它是慢性的过敏，不是急性的过敏所以我们急性慢性都要一起验。这个也要注意潜藏的食物来源，比方说牛奶，牛奶不是只有喝牛奶而已你这个像优酪乳啊还有一些起司啊都是牛奶做的嘛那么还有这个蛋的话就包括蛋糕啊蛋饼啊煎蛋啊铁蛋啊全部蛋的隐藏性食物来源都要注意要避开它避开以后呢差不多十几天它的过敏就好起来了，所以我们非常注意检测过敏原就是这样。所以我们就是要治疗异位性皮肤炎不想要用药的话就是一定要检查 IgG IgE 的抗体。那么现在在台湾的医疗界大部分还只是验这个简单型的 IgE 抗体，其实是不够的，只检查了 20%， 我们应该也要验 IgG 的抗体，这个才是重点这个只是急性过敏而已。所以我们验出来过敏炎呢，就要阻断过敏炎，看什么过敏不要吃然后第三点就是要修复肠肺脑漏，第四点就是要逆转酸性体质，是这样。那么这个肠肺漏是一定要修补好的你没有修补好，过敏炎就源源不绝的跑到你身体里面，就好像你家围墙啊或者哪里有一个破洞，那么坏人一直进来捣蛋对不对，小偷一直跑进来。那么我们要怎么修补呢？因为这个细胞膜肠黏膜肺黏膜的细胞它是两层的油脂做的所以我们对这个油的摄取非常重要要供应各种好的营养素给我们的肠黏膜肺黏膜就是要注意给这个营养素，就是必需脂肪酸，我们是给 Omega 3跟 Omega 9让我们的肠黏膜肺黏膜能够修补好，把这个有漏的肠黏膜肺黏膜修补好，过敏炎就跑不进来了这个就是我们治疗过敏的一个最重要的方法。所以说大部分的人过敏的人他们都是油吃的不够，所以我们现在社会上提倡说什么要少油饮食，看到油就会害怕，其实油脂才是我们身体非常需要的一种维持身体正常运作的一个机制我们要吃多少油呢？我们的处方是建议说，如果只是治疗过敏的话一公斤体重一天最少要吃到一 cc 的油就是 Omega 3跟9大概 Omega 3占三分之一，
Omega 9占三分之二，是这样的一个比例。好，那如果重，我们是讲可见油哦，这个还不包括你蛋里面的油、肉里面的油哈，还有炒菜的油，是我们是说可见油要吃到一 cc 才有办法治疗过敏。还有很多人以为说，哇，我一辈子就不能吃这些东西了吗？不是，你看这个尘螨过敏啊，过了一阵子，我们把肠黏膜、肺黏膜修补好，螨的抗体不进来，我们身体就不再制造对抗螨的抗体，所以这个螨的抗体就消失了啊。像这个也是一样，你看这个豌豆啊、南瓜啊、竹笋都有抗体嘛，结果经过了一年多，抗体就消失了，还是继续可以吃原来你喜欢吃的东西。像这个也是一样，它这个小麦过敏，因为它小麦没什么避开了，所以还是有抗体，不过其他黄豆啊、绿豆啊、红豆啊、芝麻这些抗体全部就消失了，所以不是一辈子不能吃那些东西哦。那我们讲到过敏，我们就要来强调一种叫做外胚层疾病的概念。其实好，外胚层疾病就是说由胚胎的时候形成的一种，由外胚层形成的一种疾病，它包括异位性皮肤炎、妥瑞症跟注意力不集中过动症等等。讲到外胚层，我们就要来看一下我们人体受精的过程。我们这个人体受精是这样，这个是妈妈的子宫，这个是卵巢。好，在这里受精，受精的时候呢，就是这个是很多精子啊，比赛看谁先跑到这个卵子里面，其中一只得到冠军啊，就形成现在的你啊，就是得到冠军，所以每个人都是冠军啊。那么这个妈妈子宫里面呢，这个胚胎哈，七天的时候是这么小，好，42天这么小，大概才跟一个指头那么大。那当我们差不多像花生米那么大的时候呢，我们身体就会分成外、中、内三个胚层。这个外胚层往下凹，好，外面就变成皮肤，里面就变成神经。我们用这个纸来示范一下，好，这个整个是外胚层，外胚层哈，这个外面是皮肤，凹下来，里面是神经，所以外胚层跟神经，神经管变成脊椎跟脑神经是连在一起的，是相连的。所以我们讲到外胚层疾病，神经方面的疾病，就一定要知道脑漏症。这个过敏炎呢，由这个肠道啊，肺黏膜跑到身体里面，跑到血液里面，还会跑到血管里面，跑到这个血管里面呢，就是我们叫脑漏，脑漏症进到这个脑里面呢，跑到脑的某一个部分，比方说跑到这里。那么这里的脑，因为我们的人脑管全身嘛，这里是管运动的脑，还有一些是管情绪的脑，像这里是 管这个智慧啊、思考的脑，这样。那通常对这个外胚层疾病比较有关的，跟食物比较有关的，我们发现就是过动跟妥瑞症这两种疾病。就是过动，注意力不集中过动妥瑞是最常见的外胚层疾病，那么其他的我们就在这边暂时不谈。好，那么什么叫做妥瑞症呢？像这个就是一个妥瑞症啊，妥瑞症 它没有办法制止的，一直在动，好，一直在动。它为什么会这样动呢？因为它对牛奶抽血发现牛奶蛋过敏，小麦、黄豆、花生很多都过敏，那么这个是正常，这个轻度的算是正常。这个过敏炎跑到他的脑里面去呢，开始捣蛋，开始捣蛋跑到这里，我们叫 voluntary motor function， 管那个随意肌的脑，管随意肌的脑刚好在这里，过敏炎跑到这里捣蛋，那么这里的脑细胞呢就开始受伤了，受伤的是喊救命，喊救命，然后放出这个救命脑波，救命脑波13赫兹以上的救命脑波，这个救命脑波呢就放出来了，刚好是由那个脑放出来的，所以它就会一直眨眼睛，不由自主的动。那么我们检查它的脑波可以发现有异常脑波，当它避开
那些过敏的东西哈，跟治疗这个皮肤过敏一样的方法治疗之后呢，然后他的老婆变正常，人就好起来了。好，这个就是我们治疗妥瑞症的一个方式。像这个也是一个妥瑞症啊哈，他就是说是这个声音跟动作混合型的这个过敏啊，这个也是很严重的一个，你看这个异常的脑波很严重，对不对？好，那么今天我们是讲异位性皮肤炎嘛哈，不是讲妥瑞啊，所以说我有做了一个妥瑞症的视频哈，大家搜寻这个妥瑞症自然疗法，好，你就可以在 YouTube 就可以看到我对整个妥瑞症的一个疗法。另外还有一种叫做注意力不集中过动症，好像这边一位小朋友哈，他哈就是感觉眼睛痒啊，还会打呼湿疹异位性皮肤炎，还有哈他最重要情绪方面就是一直动不下来，好，他在诊所里面哈没有一秒钟是没有听到他的声音，一直跑啊跳啊闹啊哈，要把我的鞋子啊好脱下来，要拉我的衣服啊哈，好，没有一秒钟没有讲话。我问他妈妈说，你小孩子能够坐下来听课吗？他说，妈妈说没有，他在安亲班，根本人家在教室里面他就在外面乱跑啊。他妈妈因为是第一个小孩嘛，他妈妈说，哦，这样不正常吗？小孩子不都这样的吗？哦，我就觉得很好笑，这个根本就是看他老婆就知道是过动。你看这个脑波看起来就是非常非常典型的100分的过动症啊。那大家如果不知道什么叫做过动跟正常脑波，你看他两个月后的脑波就知道，他原来是对很多好蛮啊很多东西过敏，你看几乎没有什么东西好吃的嘛，怎么治疗改天我们就再来谈。他两个月后再过来脑波变成这样啊，过动好了，他不但是过敏好了，过动也同时好了。好，好了以后呢，他就变成很乖了。好，他说：“医师伯伯你好。”好，然后也不再吵，不再闹了。不过讲话的速度还是很快。好，变成过动完全好了。所以哈，过动跟妥瑞哈，跟过敏性皮肤炎，好，这三种疾病哈是完全一样的疗法的。好，大家如果想要了解过动的话哈，你可以看这个。过动症自然疗法，上 YouTube 搜寻一下就可以看到我大概半个多小时的一个视频哈。所以我们讲说过动啊、妥瑞啊跟过敏啊哈，皮肤的过敏啊是同样的一个疾病，都是外胚层疾病。它的治愈率哈超过90%，甚至99%都是可以治好的，不要用药哦哈。因为妥瑞跟过动到目前为止也是没有药啊，哦，外科的话皮肤的话只能够用类固醇啊抗组织胺嘛，哦，那么我们有时候也会碰到一些很顽固的外胚层疾病，好像过敏一直不会好，然后过动啊妥瑞也一直没有好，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要检查它有没有这个脑细胞，哦，细胞酸中毒了，哦，看他有没有顽固的酸性体质。怎么样判断人有没有酸性体质呢？就是要验尿咯，哦，看他的尿。我们来谈一下酸性体质，哦，就是说人，哦，人体有很多废弃物要被排出到身体外面。我们的身体会这个粒线体，就是一个细胞普通都有1000个粒线体嘛，粒线体就是细胞的引擎，车子的引擎会排废气，我们身体的引擎呢也会排废气嘛，哦，车子引擎排废气，我们身体的引擎排很多废弃物，废弃物，哦，如果吃东西没有吸收就变成大便排出来嘛，吸收到身体以后呢就是由膀胱排出来大部分，哦，所以膀胱是一个垃圾桶，垃圾桶一定要有垃圾，哦，这个垃圾就是酸，各种的酸。那么我们尿里面有碱性的东西，有酸性的东西，以酸性的为主，所以我们的尿齁一定要酸性，它的中性是7嘛齁，中性是7。那么我们如果尿变碱性的话齁，好，尿是要5，尿的酸碱度要5。如果这个变成没有酸性的话，是碱性的话，那么这个酸跑哪里呢？酸就跑到身体里面去啦，在身体里面累积嘛齁。所以你看我们这个
我们讲化学上的中性是7嘛，我们那尿应该是5、哦、最好 5.5 以下，不要超过6。如果你的尿是碱酸性的，而是碱性的，那么你的尿的酸性排不出来，就累积在身体里面咯、哦。那么我们细胞里面的酸碱值是要恒定的，一定要 7.2、哦。如果你这个细胞里面的酸碱值太酸的话、哦、你的如果酸排不出去，细胞里面就会变酸，这个是很麻烦的，这个就是很多疾病的源头、哦。那么我们来看自由基能测定吗？可以。自由基我们用一种试剂，把尿放进这个玻璃杯里面，这种玻璃杯里面就会出现10种不同的颜色。自由基越浓的话，颜色越浓自由基越多，越淡自由基越少、哦、像这个人你看他尿是7，表示他有细胞内酸中毒嘛，脑细胞酸中毒。那么我们让他体验了水电解氢氧气以后，他的酸就排出来了，尿就变成 5.5、哦、那么他才4岁，你看他的尿7变成酸排出来了，自由基也排出来，同步排出来，所以他的自由基是4变成7、哦、尿是7中性变成酸性。他是什么病呢？它就是过动加妥瑞，也有一些过敏性异位性皮肤炎、哦、你看它吸的体验的氢跟氧以后，它的这个脑波变正常了、哦、马上就不过动了，不妥瑞症就好起来了。像这个人也是一样，你看他的尿是颜色是9、哦、8然后变8变6变5、哦、一直排出来、哦、变6，然后呢这个他的尿本来也是没有自由基的，后来就排出来了，好，自由基排出来、啊、最后自由基排到又快变没有自由基，就快排光了嘛、哦、这样。这个就是我们很重要的一个方法，怎么样矫正过多的酸跟自由基呢？好，我们先来看我们这个细胞叫粒线体，粒线体就是会燃烧葡萄糖跟脂肪酸嘛，它会产生二氧化碳，好，也会产生水跟产生水跟 ATP。 我们的粒线体是燃烧这个葡萄糖、哦、跟脂肪酸上面的氢、哦、把这个脂肪酸、哦、跟葡萄糖的氢剥下来、哦、电子剥下来，在这里呢跟空气中的氧变成水，这里变成 ATP， 把 ADP 变 ATP 充电还有制水、哦、这个是我们正常的一个功能，好，这个是一个正常的功能。好，那如果我们身体如果出现了一些状况，好，你吃的东西不对啊，好，葡萄糖太多啦，油脂太少的话，或者是其他很多很多原因，那么我们身体就没有办法制造出水咯，就会变成这个水的半成品，我们叫 OH， 叫做自由基。好，这个身体最强最毒的自由基就是这个。那么这个自由基呢，它出来它就会缺少一个电子嘛，哈，这个蓝色的是电子，它没有自由基，它没有电子，它就会抢我们细胞粒线体上面的电子，造成我们细胞粒线体的漏电，我们叫 proton leak、哦、细胞漏电，这样就引起很多很多的疾病。好，那么我们怎么样来对抗来化解这个排酸跟排自由基呢？最好的方法就是用水咯、哦，我们讲用水治病，可是呢水、哦、你单单喝水 它没有办法排自由基啦、哦、也没有办法排酸，我们是把它电解变成氢跟氧，再把氢跟氧吸到身体里面、哦、在日本、哦、他们在公元2016年12月1日开始就把这个氢气列为、这个我们叫医疗气体，可是在台湾、哦，氢气不能够讲有疗效，在日本的医学中心急诊室、啊、加护病房都用氢来当这个医疗气体，可是台湾呢他们台湾的法律还没有比较落后嘛，哈，日本比较先进，我们在台湾不能够讲氢可以治病哦，我们只讲氢可以保健养生而已，这样。那我们这个氢吸进来、啊、就可以直接参与我们这个克氏循环这个反应、啊、然后就变成水，就把自由基除掉了。好，那我们
氢氧气水电解氢氧气吸进来，本来这个干瘪瘪的细胞哈，细胞里面的脏东西排不出来的，吸了氢以后呢，吸了水电解气以外哈，以后它这个水细胞就变饱满了，就把酸排出来了，这个就是我们最重要的一个方法。那么我们这里只是概率的提一下哈，如果大家想对这个细胞内怎么样排酸跟排自由基哈，大家可以搜寻上 YouTube 搜寻这个视频哈，用这个黄字去搜寻，就可以看到我一个小时的这个视频，你看完就非常的了解。或者是你搜寻王群光自然诊所，你就会看到很多这个排酸啊、妥瑞啊、过动啊，还有阿兹海默症啊、癌症等等的这个疗法的这个视频哈。好，今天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谢谢。